Run into my life, sunshine down my shoulder. The first time I touch your hand, it seems destiny calling, breaking into my heart, so hard to forget your face. Kiss you, hold you in my arms, never feel so good. Love you means you hold a bee. Kiss you, hold you in my arms, never feel so good.就没来了，上次来门口好多人排队，所以没进来。哇，好多圣诞主题的东西。这是我最喜欢的店，一般进来我都要逛好久才出去了。什么都要看一下。这次来想看一下这些案板，这个好可爱的，这是杯垫，好重啊，陶瓷的，迪士尼的。每次来逛都要控制一下自己，要不就剁手了，什么都想买。特别是到圣诞节了嘛，然后就看到特别想买。好多好多，一直想买个铸铁锅，这个浅了一点点，好重啊。这个买回去等圣诞节的时候做杯子蛋糕应该很好看。小熊熊还不错哦，好多可爱的马克杯呀！啊，我对杯子也是情有独钟，好喜欢杯子，各式各样的，这是圣诞主题的。转场了，我们要去一下大商超。
这是在大商超买的东西，都好大份的蝴蝶酥，好好吃的。还有一大盒的青提，有四磅，1.8公斤。还有两包吐司面包，还有一大盒的雪花牛肉。提子的话，你们知道怎么清洗吗？你看提子外面都有一层薄薄的那种霜，你们知道怎么清洗吗？今天告诉你一个诀窍，用剪刀先把它那个提子剪下来，这样清洗比较方便。然后加入两勺玉米淀粉，然后你的手顺时针的搅拌一下，就像洗衣机洗衣服一样，搅拌搅拌搅拌，然后搅拌好静置5分钟左右，然后我们再拿清水来过一遍。这个时候其实你就可以看到我们捞出来的那个青提都已经很干净了，但是我们还要清水过一两遍吧，这样会更干净一点。视频就到这里啦，我们下次再见，拜拜。